我们一般勤务在街道上会进行路检盘查，这个路检盘查遇到的状况都是比较随机性，然后是未知，因为我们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样的人，然后他会有什么样的危险性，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都要保持一定的警觉性。第一个是喷雾器，它这是加强版的，它的攻击性大概是5公尺的范围内它是柱状，它可以直接攻击单一。第二个新型的那个采购的装备是这个防割手套，刀具类化的话，它有它一定的抵挡范围，比较可以提升我们针对遇到危险的时候立即制止危险的效率。借由这3样装备，让我们可以很安心的在执行当中，不会因为对方的那个突袭的行动，都可以很安全的去防护。骑起来比较平顺，然后在整个城市的美观或者是环保上面，那警察能够与时俱进，配备上面也都很齐全。那我觉得在巡逻上面也更安心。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我是林怡婷。警察是人民的保姆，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而他们所遇到的危险也是超乎我们所想象的。韦哲市长为了更加保护基层员警的安全，同时响应环保，今年添购了3项配备及电动巡逻车，让员警在执行勤务时可以更便利、更安全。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警察局长怎么说吧。各位市民朋友，大家好，我是警察局局长周佑伟。那因为我们这一次最重要就是，有这个大型的魔鬼毡的一个保护的约束带，还有大型的喷雾辣椒水，还有另外一个比较重要就是防刀割的手套。这3个装备呢，都是我们同仁这个日常碰到这些持刀歹徒或者是拿一些破玻璃碰到这些有问题的歹徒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拿来防身。所以呢，这是我们执勤的新的利器。同时我们同仁的安全也有这个更高一层的保护。那另外呢，我们响应政府的绿能政策，买了46台的这个电动机车。那在市区里面它这个是可以减少空气污染，同时在工作上巡逻的这个任务也都不会有这个打折，这个速度都可以在市区运用得上。同仁为了这个不管是扫毒也好，气枪也好，或者是在这个治平专案的组织犯罪的努力上面事实上我们都用了很多的力量。那所以这个同仁的辛苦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够这个让市民有感同时我也谢谢我们所有同仁这么认真的努力，祝大家警察节快乐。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是各位欢迎看6月12日中嘉台南电新闻。首先来关心议会市政总结顺。根据议员刘维英统计，大台南合并这10年来，不止无解决青年主体问题，颠倒是帮第三计效益地区。所以上午这阵建议市府爱加速规划社会主体，并且将南区警察彩绘村改建成少年人甲独居老人做伙徛起的社会主体，嘛为地方注入新的活力。台湾吕印以荷兰全世界上悬比例社会主体，成功提供多元主体模式来应用人民无同的需求为例，鼓励政府嘛要思考好好推动，特别是六都目前以少年人甲独居老人共同徛起的社会主体，独到只有台南无相关的计划，所以具体建议市府利用南区警察彩绘村来改建成结合青创甲日间照顾的社会主体。你也知道，我们这个水交社附近这个新房屋越来越多当然这个某程度上，这个房价也是越来越高了那所以这个部分这个其实特别能够照顾我们这个相关附近的一个居民或长者能够用这样的方式，让这个年轻人也得以有居住的部分，然后也得以有一个这个发展他的梦想理想的一个空间，然后让长者也能够来这个得到照顾了所以陪伴他们。我刚才才有强调说，其实如果新型的社会住宅下面其实应该有日照中心，这我们可以考量。对这个部分再特别拜托了那这个我大概是局长。
补充一下啦，我们现在新盖的小东路啊，那个刚才李院指教350户部分了，我们在地面层原则上有结合我们社会局、教育局啊，大概有日照中心的设置，还有幼稚园的设置啊。那2楼啊，它原则上也会一个青年呢，大家共同的一个生活空间呢，已经把这个概念呢纳入到我们这个新的这个社会住宅设计里面去。接选议员搬出安平检赛布案，因为市府以动物故事甲马车作为安平观光建设计划，结果被中央拍清。对此，议员检讨市府竟然无许可选择检赛，遂向市长陈情，要求将在地意象用入文化活动。敢讲是即个外来的花商会念经，外国的月娘会较圆，人讲金庙起神。我想这绝对毋是安尼啦吼，所以伫遮哦，敢会当来拜托即个市长，还佫有咱的即个相关的遮的局处长，敢采也准做有咧代表地方文化的时阵，敢会使会当来想到阮遮检赛的好朋友，也是阮安平在地文物、在地的即个文化安尼较是咱台湾历史的起源地。局长甲市长，你敢会当答应阮？是多谢检赛你的讲法阮即部分未来要做一寡文化的工作甲活动的时阵，设计一寡迄个意向的时阵，甲努力甲地方的元素来做一定程度的结合。议员吕伟英搬出检赛布案质询，嘛，互外界联想当时议员才拢该搬出笔条来质询赖清德的经典画面。电新闻军志林跟采访报道。接续出身生化议员林志典上午伫总质询，拄替生化第2间公立高中的需求向教育局请命，嘛替南科地区设立市立病院的医疗需求，建设卫生局好好评估。议员林志典表示，生化区年轻的就业人口进驻，连带互高中学生人口数每一档拢在增加，早就超过生化高中上限容纳的人数。而且根据了解，目前生化就生化高中甲附近南科实验中学，造成跨区就读情形严重。加上南科实验中学并不是每一个生化人拢有资格抽签。所以要求教育局增设第2间公立高中。即摆开始产生讲，地区一直咧反映讲，是毋是因若抽考抽无着，会当互因伫就近有高中好读，这需要的费用，负担嘛大，是毋是请咱局长说明，看这人反映高中这问题要哪解决？那当然，这个部分咱就讲拜托讲，因若愿意，咱市政府来提供土地，互因来遐设校。那安尼时阵就，因的迄个时钟的囡仔，嘛因迄南科的迄个员工子弟会当入学。区域内若会当佮提供较侪比率呢，互咱的居民呢会当入去读，因为伊迄是国际化，伊该居民嘛是足希望去即种的学校，会当就学。咱市政府来提供土地，到时阵呢来创造这个多元，对伊园区的迄个发展嘛有真大的帮助。议员除了为生化第2间公立高中来请命，另外嘛为南科附近欠缺大型病院、医疗资源及外科诊所实在不足。议员进一步以台积电等厂商持续投资设厂，人口不断增加，而且以新竹科学区周边有9间病院为例。要求卫生局好好评估伫南科设立市立病院。对此，卫生局长表示，目前台南侪区域拢有需求评估，会以人口数甲未来10档的医疗需求为优先考量。当然，一间病院的经营咧无简单啦吼，遐呢人口数爱有够，人需求啦吼，过来呢嘛是爱投资的意向安尼啦吼。当然，咱即摆有几啊区拢有即个需要，咱。拄仔咧讲的，迄个就是全面来看咱台南，看未来10年需要的即个医疗的所在呢，咱那个迄个病院甲设喺遐吼。台新闻军志林跟采访报道。议员郑嘉欣因为5月伫议会质询由台理同议案受到乌含攻击批评，互伊无度接受，甚至召开记者会澄清。上月透过总质询的机会，收集国内外社会安全网相关的机制，并提出各局处具体策略和市府参考，
希望将日后可能的暴力风险降到上低。议员郑嘉欣认为，不管是性侵害、校园霸凌、加虐待儿童等暴力的行为，伊了解市长对此拢发表零容忍的宣誓。不过，对着人道当中其他的误导，拢有建立社会安全网，结果只有咱台南无社会紧急应变中心等相关完整的机制，无论如何降低暴力的风险。会中除了以美国的家庭责任甲政府完整的配套合作为例，嘛提出4项具体策略，要求市府以社会局为核心，跨局处推出安全防谍制度。我希望说，我们社会局这边可以去参考其他的县市，目前台中也有警警在追加，那当然他们可能也在持续努力当中。那我希望说，我们台南市政府对这个所谓的社会安全网的机制，可以加进角度的赶快来追进。那我相信别的城市都可以做起来，为什么我们台南市不行？因为目前唯独就只有我们台南市的社会安全网。我刚刚已经跟您报告过，我们愿意在最短的时间内建立。好。议员对了关心社会安全网的建立，降低相关暴力虐待风险。会长买疫情过后，提桂林7加5个花卉市集来宣传，希望以当地多年来发展居家园艺概念来吸引消费，也请市府协助辅导户外环境的花卉专区来带动观光人潮。台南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由故宫博物院甲台南市共同举办的故宫忆起园数位微型展览，对现在开始到16号伫东区大同国小展出。该展览提供一系列新科技的数位国宝，用亲近人的方式甲学生互动，让学生免到故宫得当认识院中的珍贵文物，也欢迎幼儿园甲中小学预约体验。如果一般的民众想要看到故宫博物馆所收藏的文物，通常拢需要直接到台北或者是嘉义的院区去欣赏。但是现在故宫也推出了一个为期1年的快闪活动，叫做“故宫一起玩”数位微型特展，深入台湾各地，运用科技，让学生会使看到故宫的数位教育的成果。现在也来到台南东区的大同国小，除了准备了复制品的展览品，也安排了 AI 机器人甲 AR 的互动。和现场的小朋友都爽到非常的欢喜。我们故宫其实这几年一直在推进校进班的一个所谓创客魔幻列车的这样的一个教育推广，也就是说让小朋友不用亲自到我们台北的这个院区台北故宫在台北的院区然后去参观，就能够直接来享用故宫的一些数位教育资源是因为疫情关系拖到现在那台南市大同国小算是我们正式开展的一个第一站那这也代表一些意义了就是说我们非常重视台南市的这样的一个小学这样的一个 STEAM 的一个教育的一个推广希望能够在我们小学生的一个艺文素养上能够做了一个起示范的一个作用。教育局表示，现在台南各级学校的科技硬体建设也陆续到位。故宫这个数位微型特展，也让产官学的资源会使侵入学校，帮助老师有更较侪资源会使来运用。我们校园的一些数位科技都已经建制的到一个阶段，那我们现在就是整个软体的结合。这一次很感谢故宫，他把一些我们的故宫的文物，利用数位的科技做一个微型的特展，走入校园，走入每一个乡镇。我想这个是整个建设全部的一个结合。未来整个教育的发展，我们也都会朝向跟各个单位做一个合作。我们希望所有的数位建设的基础建设能够向外延伸，然后我们让孩子利用数位的科技的进步，能够体验更多的一些文化，甚至一些数位的发展。我想这才是真正我们要做的目的。现场也有故宫结合了现在STEAM教育的3D 列印、雷射雕刻等方法，将文物打造成为无同功能的产品，吸引了学生的眼光。大同国小的校长表示，故宫的文物对学生来讲是较有距离的，但是透过这个数位微型特展，让学生透过科技互动的方式来熟悉这个文物，也是对无同的角度来认识国宝，也会使吸引家长甲学生亲自行一逝故宫的院区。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跟我们一起走进阅读森林吧！我们将阅读分成6大主题，首先邀请到新时代作家杨富敏、江儿、李炳书、阿春爸、IG 作家，来到台南爱读册节目中与您见面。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就他驻高雄汽修科学生国组合连续3档参加全国技能篮球比赛，成绩一档比一档进步。对1年的第5名到今年3年的拿下冠军，主要为学校争取公赢，嘛可以更加坚定家己的未来。同时嘛将伫9月参加全国总决赛。画面当中看到的这位当咧练习钣金维修的学生，就是慈幼工商汽车维修科的郭子豪。伊连续3档参加全国技能竞赛篮球赛的汽车钣金的项目，成绩一年比一年进步。对一开始的第5名到今年拿下第1名，也互慈幼工商连续2档拿下汽车钣金的冠军。想要跟老师学习，因为他毕竟是历届国手啊，国手下去带学生，基本上也没有几间学校有这样子。对啊，我想要从他身上花高中这3年的时间，在他身上好好学习，在技术上面还有在处理东西的流程，还有顺序，我觉得都有一些很快的就可以知道说自己下一步该做什么。对，所以东西处理得很快。郭子豪的指导老师郑宗明，因为也是国手出身，所以看到伊对这个项目非常有兴趣，也尽全力来指导伊。同时，郭子豪也非常认真来练习，让老师非常的肯定。这个小朋友他是我招生招进来的，他在国3的时候就已经因为我去跟他聊一下我的一个学习经历啦，然后本身我也是选手出身，好，那我跟他聊完之后，他就马上在国3那一年就决定说要跟着我做学习。那学生相信我，我当然一定要有一定的回馈哈，所以我在1年级的时候也是很积极的让他去参赛。那他第一年去参赛的时候就拿到优胜第5名的成绩。然后接着在2年级的时候就拿到银牌，那今年第3年最后1年他拿到了金牌。我们都算是自主练习，所以如果觉得说自己今天没有达标准的话，我会继续练到我觉得可以，然后或者是老师觉得说我不行，那我就继续练到他满意为止。对，因为我应该这么说啊，我跟他们要求是这样子哦，我要求100分的话，你必须做到120分，因为你永远不晓得我的100分是在哪里，那你不要去揣测我嘛。你做到120分，老师来评定是不是有达100分，这样是不是会比较接近我的标准？老师强调，技术的物件只要学习起来，就是学生家己的，也鼓励有兴趣的学生爱肯吃苦来练习。你就学技术的东西啊，有没有用？那辛不辛苦？那我的见解是说，非常的辛苦，基础的这些技术啦，你学到就是你的。那凡走过必留痕迹，我常常讲这句话哦。技术东西学起来不会不见，对，它将会是你一辈子的财宝这样。虽然拿下冠军，但是郭子豪也唔敢放松。现在伊当咧积极准备9月份的全国总决赛，同时也有一间钣金设备的公司等待伊毕业了后要去上班，会使讲是前途无限。电视新闻郭无义采访报道。为了串联在地人才，实现心中的梦想，市府今年社区营造计划突破过去以组织再当申请的限制，首次开放个人来提案。而且文化局嘛特别邀请得到补助的提案人来分享因的提案内容，呈现台南社区营造的多元风貌。市府文化局第109年度的社造计划，除了精选区公所、社区组织、基金会甲大专院校提案以外，今年嘛特别开放个人提出计划申请。伫总提案数124件当中，有104件通过申请，补助总金额1600万。其中个人提案有19件计划，最后通过12件。提案所关注议题包含共享经济、青年活动、限制空间再生、
农村教育等各个面向，让更多的活血可以投入社造的这个工作呢，让这个社造的工作呢能够做得更与时俱进哦，然后可以做得越来越好。那所以今年这样的推动，我们总共收到的提案有19件的提案，那通过率有达到12件啊，就是达到85%的这个通过率。就我们也希望未来呢，能够看到更多的年轻人投入这一块。参与这次提案的回乡青年蔡世林、徐立明，今年所提出的公共空间计划，就是将餐厅边仔的闲置空间活化再利用，提供社区技术交流，促进社区自助互助的友善环境。今年我们很幸运的是，我们得到文化局的帮忙，让我们可以把滴滴小时外面的空间，一些娱乐空间重新再打造。那结合我们自己有的一批工具，那这2个东西加在一起，变成是我们今年提案的公共空间的分享计划。那这个公共空间的工是工具的工，我们希望说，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公共空间，很像是一个公开的平台，这些平台可以组成一个爱好手作、爱好去 DIY 的社群的伙伴前来参与。那我们目的是希望说，我们透过这个共享技术或是共享工具的初衷，我们可以把我们社区不要的一些材料，或者是一些坏掉但可以修的这些器材，我们重新再把它修缮、活化、改造，那形成可以再用或者是有创意的设施。那可以借着我们这样的改造过程，变成是一种节能减碳、减废的一个想法。文化局表示，为这个个人提案，就咱看出社区营造性的动力来源，不再局限于社区组织，只要是对土地甲人群有热情的个人，拢会当用自身的专业甲地方需求，透过社造计划来实现梦想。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下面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现在是这风有时乌阴，准雨起来是雷雨天气，温度28度到31度，落雨记录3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6月12日的中嘉台湾电视新闻，咱再会。